尽全力去摕到一届50万，然后去挑战更较大的梦想的舞台。摕到这个钱以后，我想要出国比赛。就欢喜，因为我有机会为我的梦伫遮比赛。足多人问我讲，是安怎遮执着举行体能这项运动？是要甲我学生讲，因为老师有偌厉害。我有迄个使命哦，大家拢无过，我可无过，我做出来袂看真嘛。证明家己是冠军，我一定要过关。比我所想的更较忝，我感觉无希望啊。你训练的时阵弄着规个整齐，敢若迷糊的。结果真正是到尾啊，因为一支脚真正无法度止力。肯定吞轮几摆，加个吞轮几摆。我很想要我想要证明，其实着甘嘛是会当做了一个运动的查某，但是我对我家己真失望。因为真正无力啊！不要动，不要动。